开始，小弟儿，这只钢架放在洗衣机那边的。这只矮一点的放在中间。这个中长杆，在这个孔呢，全部是在后面。最粗的螺丝。长杆，短的杆儿，这个位置这个扳手把螺丝拧紧就可以了。然后这种小的板材，这个孔在上面，
然后是最细的螺丝和螺帽，螺帽放在这上面，螺丝从下面往上拧。这个背板也一样，细的螺丝和螺帽。所有板材都是用这种细的螺丝和螺帽固定就好，就可以。然后是上面这个弯的管，最长的细螺丝和螺帽，注意这个孔。分下去了，啊，这个圆管直接插在这个弯管里面就可以了。开始。